部分孩子呢平时就有积食的情况，再加上生病了，就容易引发时期咳嗽。一般这样的孩子咳嗽声音痰音重，痰液粘稠，然后呢胸口、腹部、手脚心容易发热，晚上睡觉也不安稳，一看时相舌苔厚腻又口臭。另外呢，平时容易胀肚子，大便特别容易干，气味也大。对于这种积食引起的咳嗽，单纯用止咳药、化痰药只能治标，效果可能不大，应该要用消食导滞的方法。中药上我们可以多用消食的中药成分，比如焦桑仙、神曲、麦芽、山楂，还有来附子等等，对症儿童积食。那中成药成品上，我们常用小儿健脾化积口服液，它有化积成分，也有健脾的成分。口服1到7岁每次10毫升，一日2次；8到14岁每次10毫升，一日3次，年服2周。另外，家长在饮食上又给适当的限制，不要让孩子吃得过饱，不要吃得太好，肉类食品又有所限制。